你现在看到的是上海发生极端天气的现场，整个现场犹如世界末日，看起来相当的恐怖。我去，5点半的上海，看一下，暴风雨来临的前奏。哇塞，听说等下还要下冰雹。就在这一刻，它已完全失去了往日的繁华，天空被厚重的乌云死死压住，整座城市陷入一种诡异的黑暗。哇，马上要下暴雨了。这个东方明珠这里如果来到惊雷，哇，那就漂亮了。看到没有，这个乌云重重地压在了东方明珠和3件套的上面。这样诡异的景象，仿佛世界末日就在头顶降临。刹那间，这座现代化的大都市不再闪耀光辉，而是陷入恐惧与混乱。上海的天气比较多变，你看现在已经是乌云压顶了。马上要下大雨，快跑！这座平日里以繁华与现代著称的国际大都市，此刻却被极端天气彻底击垮。天空骤然乌云密布，压得人喘不过气。紧接着，暴雨倾盆而下，像决堤的洪水从天而降。这是5点不到的上海啊，已经天黑了，下雨了。最近的天气都怎么了？现在是9月20号的早上6点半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全部都淹了，车抛锚的抛锚啊，然后这水啊，基本上就到膝盖了。短短几分钟，整座城市便淹没在水的世界中，高楼林立的金融中心瞬间变成一片泽国。对于无数上班族而言，这场暴雨无疑是前所未有的灾难。昨天他们还在摩天大楼里讨论业绩，今天却要在齐腰深的积水中艰难跋涉，只为回到那间早已被水浸泡的家。看看我家多牛逼！而这场灾难也赤裸裸地揭开了所谓国际大都市的另一面——排水系统的瘫痪。那些平日里默默无闻的管道，此刻根本无力应对滂沱雨水，道路上的积水迟迟不退，整片住宅区被彻底淹没，商场、地铁、地下车库成了汪洋。民众绝望地拍下影片并质问：几十年来，纳税人的钱到底用去了哪里？今天的上海简直就在海上呀！下午4点多，暴雨突袭上海，宝山、崇明等区啊，建水量明显，导致出现了明显的积水，开车跟开船一样，马路积水根本来不及排。正巧又是遇到了接娃放学的时间，交通堵塞的不得了。话说这几年呀，年年修路，怎么还能出现这么严重的积水呢？为什么上海这样的大城市，在一场暴雨面前依然如此脆弱？然而中共当局给出的答案却一如既往，不是全力救援，而是信息管控。社交平台上大量有关淹水与受灾的视频被删除，只有政府以全力应对的宣传被不断转发，民众的呼喊与求救像雨声一样被彻底淹没。上海发大水喽！我这辈子都没想到，上海有一天能被淹成这个样子。今天出门想买一点菜，你看，出门都是汪洋大海了。你看，我都没办法了，我就穿着这个鞋子就出门了，没办法了，就躺着去买一点菜，真厉害！哇，都是这样的，这上海成啥样子了？真的是海滩了。更讽刺的是，竟然还有人趁此机会发国难财。把抢灾救援当做一门生意去做。这不气死了吗？要不要救援？500块。这一切让人痛心，不是暴雨击垮了上海，而是治理的失败、防灾的无力、信息的封锁。这样毫无人性的管控手段，把无数普通人推向了绝境。很多地方都淹了，而且那个很多车都趴窝了。这雨持续了有4、5个小时吧。也就在环城路这附近，就1米多，然后就是绿化带那个草那里就是淹过。这场灾难成了上海的噩梦，也成了中国城市化进程中最赤裸的讽刺。哇，看这外滩，上海的外滩。这一下大雨扛不住了，我的妈耶！我忘记了，好大雨，你的抢买了666。开船了，下次可以游一船，会游泳的来游个几千米吧。对，这些是泳池，对。
当初买车的时候说让我交车船使用税，我还纳闷呢。我寻思我买个车我也不划算，我交什么车船使用税呀？那这么说这钱这玩意不白花呀？啊，你早晚有一天你不得用上吗？啊！就在暴雨尚未退去之时，上海又迎来台风的正面冲击，狂风呼啸，仿佛要把整座城市撕裂。那么往后面就是黄海码头，可以看到在不远处，黄海码头已经因为大风所导致这个码头的棚已经被吹翻了，而且非常的严重，时不时在风中还有非常多的打火混合。而现在我每行走一步和站立都非常的困难。这次台风塔巴现在已经位于川山群岛的附近，那么距离我的直线距离只有10公里左右，最大的中心风力可以达到11公里以上。高楼之间的呼啸声像末日的号角，压得人心慌意乱。黄浦江的巨浪被狂风推起，像一堵黑色的墙，狠狠扑向堤岸。市中心的玻璃幕墙在风力下不断震动，随时可能被吹碎。现在的这个时间是到了10点半之后，而陆家嘴附近的这个风雨影响已经到了一个巅峰的状态。可以看到，一阵风雨过来，我现在眼睛是几乎睁不开的，而可以看到我身后，其实整个陆家嘴的写字楼几乎都已经淹没在了一片风雨当中。在这个峡管效应之下，像我身边的一个这个路边的变电站的这个门也已经被吹开了。哦哟，好吓人哦！哇，头毛全部飞起来了！直接吹起来了！好恐怖哦！哎呦喂，我天！这就小翻灯哦！市民的口述更让人心惊，整栋楼都在摇晃，感觉下一秒就要倒塌。哦，又来了一个，又掉了一个，我2个、3个，3个空调掉下去了。吼啥子？你不要吼！他们空调外界都说了不要那样子放，很容易遇到这种天就容易着，说的好死，车都要炸烂了点。这几个又掉起了。哎，一些高铁线路也暂时停运。风暴中心附近的风速约为每小时94英里。暴风将树木和广告牌吹倒，社交媒体上的视频显示，建筑外墙的装饰被撕裂。你再看看这个，更让人触目惊心啊！墙皮都掉没了，保温层都脱落了，兄弟们，这个怎弄？物理损坏不仅仅是倒下的树木和碎片，猛烈的台风导致多个社区停电，380多户家庭因暴风雨切断电线而陷入黑暗。所有从上海浦东机场和虹桥机场出发的航班全部都被迫取消，导致大量乘客不得不滞留机场。你看，这是在上海浦东躲台风，你看躲到什么地方来了？你看呢？躲到什么地方来了？啊，这是上海浦东躲台风，你看躲到什么地方来了？你看，人山人海啊！你看人山人海，这是躲台风，你看好玩不了？家里窗户被风直接掀开，雨水像瀑布一样灌进来，楼下已经彻底被淹，我们根本下不去，只能困在楼里。这么大的风和雨，台风厉害了，这么大的风雨，狂风怒吼，风速高达每小时94英里，仿佛大自然在对这座现代都市发出最后的宣告。定海路口右边楼房的顶统统被掀下来了，那路面统统阻塌了，定海路口那车子也砸塌了。高楼大厦在风暴的面前如同纸牌屋般崩溃，街道被暴雨淹没成一片汪洋。台风导致上海市的电力系统中断，正常的交通陷入了瘫痪，路上的交通几乎瘫痪，各种堵车，基本上不动。所以说有车的也不要想着能够开车回家了。与此同时，41万上海居民在这场灾难面前被迫逃离。台风来了，避难了！哎呀，这个你看那个避难所啊，我操，这个避难所，我操，台风来了，避难啊！你要大家收拾了简单的行李啊。台风来了，紧急避险，大家睡地下室呢。大家睡地下室。城市的繁华与喧嚣瞬间化为一片沉寂。可怕的是，政府的所谓应急预案不过是一纸空文。台风红色预警发布后，许多市民依旧被迫上班，地铁照常运行，甚至还有人因为单位不放假，被困在风雨交加的街头。他不给放假了，你看看，这汽车跑这个一个，我的车也飞到路上了，扔那边了，他扔那边了，报废了。
浑人都湿完了，我要气死了。当风暴真正袭来时，城市瞬间陷入瘫痪，路灯杆直接被连根拔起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在已经是有路灯杆已经被吹倒了，路灯杆已经是被连根拔起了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远处的那个工地外围的那块铁皮，它已经倒下来了。道路被倒塌的大树阻断，电力系统接连中断，整个城区漆黑一片。居民打电话求救，却迟迟等不到任何救援。上不了班，这里的人都上不了班，出不去啊！社交媒体上求救的视频一波接一波，但很快被删，只剩下一片风雨无情、政府有爱的官样文章。这一幕幕让人清楚地看到，上海并不是被台风击败，而是被中共冷漠的治理、混乱的应对和铁血的信息封锁击垮。有一天你说我的房子才刚碰，这天晚上吹楼梯堵死哇，上也不得，灯也吹烂哦。哟喂，你说风也大得很，今天早上起来看，我的花，哦哟，这回子损失惨重。看到没？钢管架吹倒了，高压线炸断了，这下事故大了。在这里，我很好奇的是，为什么一个号称世界第2大经济体的国家，却在面对极端天气时如此不堪一击？为什么没有统一的救援机制？灾情为什么被严密封锁？一位幸存者说出了许多人的心声：我们不是死于台风，我们是死于冷漠。如今台风过去了，天气放晴了，但灾民的日子并没有放晴，他们没有家园，没有田地，没有未来。好了，没法活了，没法活了。家里一片汪洋，家里一片汪洋，要死了怎么办？没办法了。他们的哭声被淹没，他们的遭遇被掩盖。这不是一次简单的台风，这是一面镜子，照出了这个政权对百姓的冷酷。为什么台风来袭前，政府部门不提前告知？答案很残酷，在这个体制里，百姓的生命财产从来都不是优先考虑。昨天晚上妖风好大，吹着我整来，吹着我整来玩，放给我吹翻。这场台风摧毁的不只是房屋与农田，还撕裂了人们对社会的信任。这不是单纯的天灾，而是一场彻头彻尾的人祸。当政权忙着维护稳定和面子的时候，百姓只能在泥水中挣扎求生。现在台风虽然走了，但更大的风暴还在路上。如果你愿意和我们一起记录真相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点赞留言分享给您身边的朋友，因为每一次转发可能就是让更多人看清现实的契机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影片再见。